谢谢主持人，民主进步党的苏主席，我们在场的各位先进，尤其是我可敬的对手，我们郭台铭先生，还有我们的党员同志，以及在电视机前面的各位朋友，大家午安，大家好。我还要再问一句，大家吃饱没？我为什么要问大家说大家吃饱没？因为最近台湾有一个大家很热衷讨论的一个议题，就是民主可不可以当饭吃？那么这个听起来是一个好像有些荒谬的这个问题，但是却引发了台湾很多人的讨论。其实这也是台湾的民主的本质，也就是说，在一个民主的社会里面，什么东西都是可以被拿出来讨论的。那民主究竟可不可以当饭吃？我在很多的说法里面，我倒是听到了一个说法，是蛮贴切。他说，民主就像空气，空气不能当饭吃，但是如果没有空气的话，饭也就不必吃了。那么在学运的期间里面，我们看到很多人的投入，尤其我特别注意到一个单亲的卖地瓜的妈妈，她一天有时候只舍得吃一餐，那么她的所得是为了要养、教养。养大他三个小孩，可是，在学运期间，他把他的摊子搬到了这个学运的现场，那么给这些小朋友，给我们年轻的孩子，能够让他们免费的吃地瓜。他牺牲了自己的收入，只为了一个希望，也就是说，他希望他的下一代有更好的未来。我相信，不仅是地瓜妈妈，学运期间许多的各行各业，不同世代的朋友。 都是为了守护民主而付出了自己的金钱、时间跟专业，因为大家都认为现在的政府不再给人民希望，但是政府的责任就是给人民希望。那么，在这个政府不再给人民希望，不再是台湾民主的护卫者的情境之下，成千上万的人走上街头，而政府面对问题的时候没有办法。 他只有一个回答，那就是法办。那么面对抗争，只会用拒马，用公权力来法办。这个没有办法，只有法办的政府，对大家来讲是一个失望。但是我们民主进步党绝对不能够是把我们自己的未来跟自己的这种执政的机会建构在现在的执政者的失败。我们必须也要改变。我们要改变台湾，就必须要先改变台湾的政治。 改变台湾的政治，就必须要先改变民主进步党。今天社会的期待，对民进党的期待已经是不一样了。他们希望民主进步党可以是一个被信任的政党，他们也希望民主进步党可以带领着台湾走向下一个世代的挑战。台湾所面临的挑战是前所未有，而且是空前的困难。在这个时候，人民对民主进步党的期待事实上是非常的大。 或许有人说，我们的民调看起来好像领先国民党一些，但是为什么没有显著的领先呢？这是因为人民正在观察民主进步党，希望民主进步党在未来的一段的时间可以展现给社会一个可能性，也就是民主进步党是可以带领台湾，可以带领台湾走出这个困局，可以让人民信任的一个政党。 那么在这个前提之下，我们将来挑战是非常的艰难，我们也必须要面对这些未来性的政党。那么在将来，我们必须要做一个有未来性的政党，我们的政策、我们的思想必须要符合这个社会的潮流，甚至于面对未来的挑战。那么我们也必须要贴近民意，那么我们也必须让这个党年轻化。所以在将来。 这个党的年轻的世代、青壮的世代，必须挑起这个党最重要的责任。不论从决策到执行，我们的青壮世代应该要被给予最多的机会。那么，对于更年轻的世代，我们也让他们有一个机会，可以自己组织、形成公共议题、参与整个决策的过程，让他们的想法可以反映在民主进步党的未来。 那么我们也必须要强化我们的开放性跟包容力，民主进步党必须有更大的开放性跟包容力。我们要打开这个政党的大门，
让公民社会走进民进党，也让民进党走向社会。那么我们将来在未来台湾所面临的四个重要的议题上面，必须要跟公民社会对话。我们跟公民社会不需要是一个相谁领导谁的问题，而是一个伙伴的关系，在共同的目标上推进，我们一定是一个同心的伙伴。民主进步党也需要是一个有行动力的政党，我们必须让我们自己变成汇聚改革力量的一个公共的平台，我们必须要走出去跟社会沟通，跟社会站在一起。我们也必须要用现代的科技，用网络的方式，让党务可以跟我们的社会大众的支持者可以公开的有透明化的运作，那么让我们的党务有公众的参与，这建构社会跟民进党的互动的新模式。总而言之，我必须要说，改变台湾就必须改变政治。好，非常谢谢蔡英文女士。接下来。